唱着欢快的海芋恋，老肖扎着小辫儿，穿着西服就来唱歌了。连日来关于重重恐吓案的新闻不断，不过好在老肖头上的那片天空终于是放晴了。在暑气充斥的季节里，你晶莹剔透的带着凉意，老肖啊老肖，真的是要恭喜你啦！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好了好了，大家都挺好的啦。